全中国的方言啊，北方提起河南话、山东话，南方提起四川话、广东话，这种描述虽然不太准，但总归有个大致印象。不过说到这个全国的人口大省河北，你却很难想到有什么河北口音。如果我们把目光投向北京，你能看到一个很显著的造型，太行山、燕山汇聚于昌平南口，包裹着永定河、潮白河滋润的北京市，面朝辽东、胶东、拱卫的渤海，就像一个龙椅一样，分割着华北平原、黄土高原、东北平原、蒙古高原、中华大地的四个模块。而河北这个地方啊，基本是北京市的放大版。西北侧的太行燕山山地，环抱千里雾尾的环渤海华北平原，在元明清三代，它都是受到首都直辖的区域，中书省或者说直隶省。当然它还有个更古老的名字，冀州。然而啊，800多年的北京定都史，也让曾经富庶的古冀州更多的成为了古都的陪衬。从明初燕王扫北拱为京师的天津卫，又随着近代口岸的开启越发发达，北京天津就像两个窟窿一样凿在了这个连地狱黑都注意不到的大省上。河北的方言最终也随着这一系列的因素被凿了个稀碎。首先就是沿着燕山一带分布的北京官话区。北京官话从明朝南京音融合元大都音开始，到清朝东北官话的结合奠基。清朝前期啊，大量北京的满洲旗人被派往北京周边护卫，尤其是燕山深处的行宫承德地区，就保留了大量的北京北城音。随着北京音先后被定为国语普通话，在进行词典编纂采音的时候，北京南城浓厚的市井口音，您猜怎么着，老北京一睁眼黑，导致其他河北的北京官话区如涿州啊、承德、武清等地都成了采集区。为此啊，承德的一个小县城滦平还碰瓷儿了一个普通话之乡，是到处宣传。但是注意了啊，承德方言其实也受到东北官话影响，同样会出现再吭哧瘪肚就给你扔了、波棱盖秃了皮定嘎这了等老鼻子东北词汇啊。而当你走出燕山山区进入平原交界地带的时候，我们终于进入到了华北的大片冀鲁官话区了。没错，河北这片其实和山东话是一个分区，环绕北京最著名的冀鲁官话区就是赵丽蓉老师的冀鲁官话宝堂片口音唐山音。虽然这里村村不同音，但典型的特点就是阳平为低平调，说话还爱挑音，把你们同福客栈判了，给我们家老钱当钱庄。哎，这是嘚儿的了，这倒是不让人好好说话。哎，等到华北平原区的石家庄、大埔、衡水、邢台等地区的，就是和山东济南方言同片的冀鲁官话十几片了啊，上声和普通话一声一样，高平调啊、你说你音频和普通话三声一样，紧喉拐弯，阳平和普通话四声一下往下降。我们来看一下王宝强的邢台话，你就能感受到这种变种的山东话了啊。你说吧，你说咱说说，咱说说。这个咱就会儿，你家字说一下。张姓不赖。除此之外啊，这一代号称叫保定多儿、邢台无子，邢台方言不说子，包子说宝啊，被子、褥子更是说铺地盖地，昨天更是河北常见的叶儿个啊。等到石家庄更是酷爱用河音啊，不要说成包，亲戚说成茄子啊。到沧州一带啊，就更是接近山东口音了，这个日母字爱读成了，比如说乐奔、乐事啊、吃肉等等。然而当你走入河北西部的太行山这边，哎呦，那口音可就又超神了，典型代表就是张家口方言，那不仅不是口音了，连北方官话都不属于了，而是个奇葩的山西晋语。晋语呢最大特点就是保留了陆声，哎，比如说我数个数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哎，你看你能明显的发现这个一和七和十喉咙是要收一下的啊。其次就是前后鼻音不分，你让晋语区的人说啊，这么黄豆没灵魂，那能累死他啊。当然啊，最统一的还在于慎和求两字的应用啊。老师让用恳求造句，张家口的小明说啊，妈妈做了一盘红烧排骨，爸爸吃了一块，说他恳求不动啊。哎呀，闹剩了是吧？这晋语区啊，沿太行山南下，冀鲁官话沿平原流淌，他们交汇于河北南部的邯郸、河南的安阳，穿越这里，不久后你就即将到达中院官话区了。